长沙好冷啊，奶头都冻僵了，我的个妈呀！记得上一次来长沙的时候，还是上一次，哇，现在真的是变化好大，连厕所都给你搞个屏幕，让你知道里面到底有多少个空位。湖南的麻辣烫啊，现在有吗？有，都是熟的。就直接我坐在这里，可以拿一串吃一串是吧？可以，可以。打个料碗。好，好嘞，这怎么卖？数签签3、4、5。3块、4块、5块。对。租费呢是多少钱？5块的。过年涨了1块钱的价，到15才恢复啊。哦，这样的。你的要辣一点。好的。不要。随便搞点就行，我们就尝尝味道。这个有话说话，这个湖南的麻辣烫物价这么高的吗？对，是的。真的。因为我想多赚钱，太冷了，然后确实是我搞东西。不是，平时别人卖也这个价吗？也还好，平时是2、3、4，确实过年想赚点钱。那素菜就是3块钱的。3块，对。哦，这个就3块。对，你们第一次吃吗？第一次吃，我第一次吃是这么奢侈的麻辣烫。还好吧，你不知道，我昨天晚上都是100多、130的。哦，没事，你放的明码标价，爱吃就行嘛，是吧？对，有什么说什么，赚钱就是赚钱，出来就是赚钱的。对，这是4块嘛，是吧？就5块的。哦，租费5块。对，5块，涨了1块钱的价格。吃到20块就好了。那你这蘸料要不要钱呢？蘸料不要钱啊，蘸料不要钱。可以啊，你一天营业得4、5千了。没有那么多，但是没那么夸张。哦，不得很多人说来湖南吃了麻辣烫，说贵。贵是贵。那它的菜价东西都很贵的啊？湖南不是也算是个农业大户吧？不是农业大户，它的农业品很少，都是基本上是外地运过来的。所以你们的物价会高一点？物价都非常高，也不是高一点啊？我去年买的豆芽都10几块钱一斤，豆芽都10几块钱一斤，你想一想。你那是疫情的时候吧？不是疫情啊，就过年的时候买不到。大年初2、初3。这么夸张啊？真的很夸张。就批发市场吗？我还去截了屏。那你们工资很高吗？他们平均工资？他们工资就很高的，就3、4千块钱，工资很低的。啊？他这边消费城市，所以这个。那上班族吃这个是真的吃不起的。吃不起，真的不是说。那一般你们客户是什么人？一个人去随便到那边解放西那边吃个麻辣烫100多块钱，很正常，真的很正常。一个人吃吗？100多？100多，随便吃，就还是随便吃，不是使劲吃。我的天哪！你们这里生活大概1个月赚1万才能生活得下去？不是这里，是很多中国人民百姓都要有基本工资1万块钱，不是说长沙。不然你希望全国人民有1万块钱一个？这是最基本的，这是最基本的。只是我的梦想大，但是这是最基本的劳动人民该有的。哇，你有这种想法，以后会做大企业家。其实正常来说，不管哪个做苦力的哪行哪业，都要有1万块钱打底，这才叫基本小康生活，才能接近习大大的那句“我们走向小康，而不是奔向小康”。有道理。奔是没奔头的，只有走向，慢慢走向。对，非常有道理。不过凭良心讲啊，你家东西贵，吃真好吃。味道真的可以。你算一下多少钱？ OK， 我等下去5一广场再找点吃的。长沙吃的东西太多了，我就是怕自己撑饱。我感觉来这里也得一天吃9顿呢。46吗？对，亲戚有点多，你不要数错。不会10。不会，我以为你先我该赚的钱我已经赚了。对，你放那跟我说了价格，我该吃。谢谢啊。哎，拜拜。来一杯必打卡的茶颜悦色，我到底看看有这么好喝吗？啊，今天还好啊，没排队。排队，这个好哎。排队的时候可以先来个冰淇淋，好，谢谢。2块9，看着不错啊。这个冰淇淋有限量的吗？一个人，我一个人能点2个吗？你可以啊。那我再来一个。可不限量啊。好，这个做生意真硬气啊！跟他跟你核实了以后，5分钟内你要拿不到免单。我运气不好，4分59秒才拿到，付钱了。确实可以啊。让我这个60几岁的老 baby 都觉得可以啊！这什么包子啊？大晚上在那里买，还这么多人。这么晚的包子店第一次见，价格也不贵啊。包子都没了？要的都没有，你要的都没了。那你们吃的是什么包子啊？肉包子我是7七8八的。那普通的那个鲜肉包呢？鲜笋的。可以拿来2个吧，2块钱是吧？我看看这什么包子这么牛啊！哼。它的肉香还有点不一样的啊，但是你要说特好吃也没有。我这个好像还没熟，那个面。长沙的美女多是真多啊，长沙的人也太多了啊，密密麻麻。你看，想当年我在这里给别人擦皮鞋的时候，人还没有这么多。
现在都几点了？9点。我天，人这么多。然后最搞笑的是，作为成都人的我，跑到长沙来打卡 IFS。据说7楼也有个什么有意思的东西。来，游客照给他打一个。我发现长沙啊，真的不来不知道，长沙是真的是很有活力的一个城市。以前印象里对长沙就是苗族，然后呢就是辣，但是来了以后，我发现长沙真的是一个非常适合旅游的地方，活力四射。然后我今天发现，就我下车到现在，整体逛下来，我在长沙的感觉真的是那种非常愉悦，心情就好像打了兴奋剂一样的。真的，虽然说去了很多城市啊，但是今天来长沙以后，我觉得还是会给我那种非常激动去一个新的地方的感觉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城市啊，就把我们这种游客啊，它的细节我感觉做到位了。从坐地铁到现在，我的体验整体下来，除了麻辣烫略微的贵一点，目前我觉得在整体消费上，我也觉得没有遇到特别贵的东西。看，现在已经晚上9点半了，这人，我的天！一个流量这么大的城市，让我这个游客啊，没有挑出什么毛病。我觉得这个城市的旅游业啊，包括文旅，它是真的用心。如果毛爷爷能看到今天长沙的繁华，那最开心的人一定是他。不过我有一个很大的疑问，就是现在10点半了，这么多人，这些店还开着，他们到底几点钟才打烊？现在去打卡长沙的烧烤，听说长沙的烧烤也是巴适的板呐。网上烧烤攻略很多，我找了一个摆地摊的。坐里面自己点是吧？有单子的。好的，哎呦，讲究啊，还铺桌布。长沙有什么特别的啤酒呢？啤酒梨船。啊？梨船。宜川呢？嗯呐。宜川。梨川，你这里有吗？有啊。买一瓶没？1瓶900毫升。对。哇，那一般人喝不下呀。他有的3、4个人，他好几7瓶呢。哦，那里有点牛逼呀。这里是一手，一手就是一手就20串啊。35哦，那就算起来是1块多啊，可以，好的。100多个女朋友的人必须点一个。我能吃辣，能吃辣。我江西的，我吃的特别辣，就怕不辣。爆辣，我们的辣椒有蛮辣哎。啊，有名的辣哦，那我江西人都要看看你们到底有多辣。多辣哈！哎，我们就怕不辣。我的这么大的。对，我可能900多毫升。我的原子弹一样。本地人的酒，酒精度才3.6，怪不得说喝不醉。来，各位，新年快乐！哇，这个口味好像我们温州的酸乳干呀，好猛啊！来了，有没辣了？哦，辣我不怕辣，我江西的。不怕辣，不怕，就怕不辣，不对，就怕不辣。对，这个应该是鸡杂，看着是挺香的啊，但看这个辣椒好像不多，不知道是不是真辣。我觉得这个阿姨对江西人可能有点意见。我刚刚看我的眼神，就好像大学生那清澈的眼神一样。这辣椒放的是真多，一口下去，头皮都立起来了。哇，好辣！他说他出了名的辣。真的出了名的辣，他绝对是对江西人有意见啊！这个辣我真的一点都不夸张，广东人吃了当场没了。但是该说不说，烤的是真好吃，好吃，这个辣一点都不辣，好吃，但是好吃。我们江西人辣度比这还辣，那我们他这点吃不了，太辣就吃不了啊？那吃不了，那你也不能乱放吧？哈哈哈！为了江西人的面子，我现在硬撑撑的。但是我真的要夸一下，他这个鸡胗烤的是真的嫩，好吃，这个真的好吃。这个应该是羊肉，你看它这个辣，我感觉绝对加了魔鬼辣。这个也烤得好，啊，这个烤得好香，哇，这家烧烤是真好吃。就是下次你们来，千万别说自己是江西的，别说自己是广东的吧。我刚刚那个牛逼吹出去了，那个阿姨不会叫那个大爷烤得更辣吧？好嘞，这个就是铁板那个土豆是吧？哎，它铁板没有酱汁的，没有汤的。不要酱汁了，就这样子吃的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它这铁板土豆片，薯条一样的，薯片一样。很香。这个真的很香，还好这个不是特别辣，这个真的比薯片还好吃。爱吃薯片的人真的必点，真的必点。脆的当中又带点软软的，味道又进去了。这个土豆片好吃。先来试一下这个牛肉，我刚刚牛逼吹出去，不知道他会不会又给我下重料。哇，这个牛肉烤得更好。但是我很想说一句，再也出门不说自己是江西人了。阿姨，我其实是广东的，你让他少点辣。
真的要帮忙。这点辣都受不了，我都没脸回四川了，没脸回自贡了。这个是那个牛鞭哦，牛鞭不能太辣，牛鞭太辣没得补了。这是我目前吃烧烤牛鞭当中烤的最好的、最入味、最香的一家，真的一点都不夸张。这家的烧烤真的给我吃服了。真的是除了辣以外，我就评价它这个味道，真的烤得好，真的有功夫。我等一下一定要去问一下他到底烤了多少年，这个技术真的一般人这种火候根本没办法掌握。跟他说了我是广东的，你看辣椒都没几个了。我现在讲话都哈斯哈斯，我得憋着跟他讲话，不然暴露了我江西人不会吃辣。好了，220是吧？好，谢谢啊。以后打死也不说自己是江西人了。哎呀，明天带你们去打卡，来长沙必打卡的地方。曾经美国人用月球上的土壤跟我们换几根头发，我们都不换的马王堆辛追夫人。